鳄鱼跳扑，一起上去，这个才会转。哎，你人呢？看到我在哪了吗？无语。再来一次，我不信我们没有默契。我就信你。哎呀呀！你跳那么慢干什么啊？是你跳快了好吗？你就会拖我后腿。再吵，我等一下把你嘴巴没收掉。看我们的小动作，简直是双胞牛啊！默契关卡，简简单单。这关怎么过啊？等蛋糕过去了，你马上跳。OK OK。你 OK 够毛，你倒是跳啊！哈哈，我还以为要全部过来呢。你快点，中间是空气墙。再跳了，你别催啊！你故意的。如果我们一起跳，没问题吧？你什么档次啊？谁和你一起跳？作者说睡着了更好移动。那我吃一个试试，你要保护好我哟。年轻就是好啊，倒头就睡。好像确实速度更快了。你醒了好重啊，快多吃几个。你嫌弃我重？对呀，你能拿我怎么样呢？六，穿上闺蜜服，我们就是好闺蜜。凭什么我是乌龟呀？我可爱就行了，你随便。吃你的奶岛去吧，话这么多。大宝真的辛苦你了。哎呀，我这里忙坏了，又要游泳又要看路。哎，我也忙，我忙得貌美如花。神经病啊！哎哎，你会不会调啊？我都没调好，你接着上来干嘛？好了，过来吧。你别搞我！你怎么能这么说，妹妹？哎呀呀！好好好，你这么玩力度刚刚好，懵逼不伤脑，走你！我用风扇把传送球吹过去。二宝干得漂亮，我真厉害呀、啊！哎，咋回事？你丢的有问题，你吹的有问题。再来一次，好吧？好烦，你怎么趁我存档？终点嘞！啊，闺蜜服还没穿啊！哇哇哇！牛蛋，你看这个爱心，艾玛还飞过来给我铺路了。这图怎么一副恋爱的酸臭味？哟，宝宝！我吐了，我怎么感觉这关不是单纯的往前走啊？还真是，顶上有按钮要你按，想给你一巴掌，但是又怕你爽。你话咋那么密呢？我还怕骂你把你骂爽了。我过来了，你呢？吃饱了就把碗砸了是吧？这关我就简单的给你丢个箱子，下次我要选右边，左边干的活超多。哎呦，我甚至还要自己给自己铺路。我都抽搐了，你都不关心我。这是你活该的。被伤过的心还可以爱谁？粉色粉色，这里都是粉色，谁知道是哪个粉？那我们就说小粉、中粉、大粉，这个是小粉。小粉，哎呦，记不住啊。六，哎呦，这个靶子会移动，我射不中一点。我射中靶心了，你呢？我都是第二个了。这个是射中靶心，帮对方消除销毁、啊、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原来是这样啊，真无语。一起踩这个框框会出现路，想我了就按一下这个按钮。我自己一个人害怕，你回头我就在你身后。你别管身后不身后 啊，谁在我身后？我在哪？哎呦我去，怎么是你啊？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这也太浪漫了，咱们也不能白瞎了这张图。那就暂且和好，拥抱一个，兄弟抱一下。先放面饼皮，还有玉米披萨，你别搞错，不过爱放芝士。玉米披萨也少，不要番茄酱啊。玉米在对面，够够。你待会不要放太多，这些材料老贵了。没事，咱现在多的是钱。哎，不对劲，为什么放玉米我屁股会冒火？你小声点，待会过听到咋办？够了够，咱们很良心了。什么肉啊？你管他有没有肉呢，指不定人家就不爱吃。我给他加餐好吧？哦呦，你人还怪好的嘞。你都不知道我为我们店付出什么。一份披萨800多，我们发财了。嘿嘿，等等等等，我们披萨还打顾客。那可不行，我升级一下。算了，就打吧，钱不够升级了。这份你咋给那么多呀？没办法，他是宝宝蛋，总得吃点好的吧。你上一个顾客都给人家切好吗？我爱咋样咋样。你瞅瞅你瞅瞅，这不奖励8万多？呦呦呦，8万多，妈呀，我才是小丑，之前买披萨败家子，钱这么多花都花不完。来门口地摊投资一下，今天我要狠狠的消费一把。砸钉子还能赚钱呢？赚钱不重要，我都有4万多，主要是体验。这是共同财产，你跟上什么啊？拧螺丝也能挣钱呢。果然有钱了干啥都是机遇。金币宝箱我到现在怎么个事？怎么过去啊？我跳我扑啊！荷包蛋我挡了，我没上荷包蛋才能过啊！快一点啊，宝箱我还没开呢。来了来了，要不我们回披萨店看吧。 OK 走吧。哟，这个顾客还等着我们呢。他的披萨是非得今天吃吗？管他呢，我要关去喽。你这样我们店不迟早得凉。略略略略略略，来我抱你，让人哥帮我们过销毁。我挺怀疑他到底能不能过，可是索命13关。看到了没有，他比你靠谱多了，精准躲避销毁，你就说你行不行吧。你就那样，我上我演戏，放下去存档啊。还这么存档，反正都是一次过。来来，继续下一关。那你抱我，我看这小哥不太靠谱的样子，设存档保险一点。路还挺细，不知道他能不能抱。别说抱人了，我自己过费劲。我又我又这回来。你下次能不能别带我玩这种人机？万一刚一看到巅峰人机局，我们都赢不了。你还真别说，这面路都看不清，他也能带我们过，应该是比我们厉害一点的。真厉害，比嘎大你真的一次过，下一关就。不会很难，先下来吃存档，别管难不难了，我换一个人机抱我们。放个屁，我还没吃到存档。那不好意思啊，我先走喽。哎呀，没有你，感觉他走路都快了不少呢。喂，你能不能回来等我一起？你让我怎么过？人机怎么过你就怎么过呗。下也不是冰块，不难啊。该自己过就自己过，我才不像某些人只会让人机抱。我才不像某些人，他还真一次失误都没有。姐，你怎么还没追上我？我慢慢来不行吗？算了算了，我等他回来抱我。那也慢慢等吧。不过这里好像是最后一关了。红牛，警告你别偷偷去终点，不然下次我也不等你。快关在，你看他空气跳回了。我看看不来一点，又学不会，能不能快点？我等都。
烦了，搞得好像人家我控制了一样。对，我就点你呢，你走快点行吗？对对对，你就再等我，待会我们一起去终点。好嘞，咱俩好兄弟，绝对等你一块。你有病啊，又拖我去终点。我可没去，你冤枉我了，我只在终点面前而已。还狡辩，又上加速险，你通关了。快跑啊，导弹又追上来了。你就不能自己跑吗？非要我抱你？抱我是你的福气。好，看路，前面好多空隙，别掉下去了。不可能掉的，相信我，我什么实力啊？简单，你看吧，他都追不上。别吹牛了，小心点，这个导弹声音听得我还怪紧张。都是我在跑，你紧张个屁呀、啊、要不你回头看一眼他在哪呗。咋不自己看，我就不，反正一时半会他也追不上。回啦，好险，差点到了，看到没有，这就是我实力，距离把控的刚好，根本没难度好吧。行，那我就等等导弹一样能跑得好。不是你有病，哪用这样玩的。放心吧，我还能让你掉下去吗？我跳压根碰不到回溯。可以啊，你玩的不赖嘛，不过比起我还差了点。滚动滚动，第一是我的啊，自私的红牛，我讨厌你。如果帅到你，我只能说一句 I'm so sorry。